微软 Surface Pro 3开卖24888元起。台湾微软昨天在台推出搭载 Windows 8.1 Pro 作业系统的12寸大平板电脑 Surface Pro 3，里面呢所搭载的是 4i 的高效能处理器，它再搭配上我们2160×1440的超高解析度，让你的画面呢是更加的清晰。平板配备500万画素前后相机，支援杜比音效、USB 3.0、蓝牙 4.0 和记忆卡插槽，也能轻松与键盘保护盖组合，变身成笔电。我们键盘还是直吸式的键盘，本身我们的机身是800公克，那搭配上键盘是大约是300公克，两个加起来就是1000多公克，而且它还有背光的效果，当你在晚上打字的时候，你不必怕说我还要开一盏小夜灯。平板一处理器及记忆体规格不同，售价从24888元到64888元。所谓行动的办公，对，尤其是像我们保险经纪人，他本身在外面跑来跑去的，他可以直接在上面跑，直接就处理掉，这个对工作的效率是非常有帮助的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